四方各拜一次。对，来，对，先拜前面吗？哦，是是是。有陽光，下晝咧我哋都有雷暴，整日個視野都唔係話咁好。咁啊，能見度方面咧，天文台喺下晝咧只係錄到咧大約兩公里嘅能見度。嗱，原因方面咧就係同咧我哋本地咧今日嘅風勢咧就比較弱有關啦。咁啊，風弱嘅關係咧，令到咧空氣裏邊嘅懸浮粒子咧就唔可以有效咁樣咧消散嘅，咁啊令到咧個能見度咧就係偏低一啲嘅。至於個今日個温度方面，其實都幾適中下嘅。朝早嘅時間可以睇到咧，就係普遍各區個氣温咧就大約喺24-25度度，市區方面咧就有26度，係最暖嘅啦。咁啊，而日間咧，我哋朝早都相當多陽光啦，令到咧個最高氣温啊上升翻去咧有成30度。咁啊，而新界東部咧個高温咧就較為高一啲啦，可以睇到咧超過30度，而最暖最熱嘅地方咧其實就喺大埔。今日就有成33度的高温嘅喎。至於個雨量方面，我哋可以睇翻個雷達嘅顯示啊。嗱，喺中午時間開始咧，喺我哋附近咧見到咧係有較多嘅驟雨區發展嘅。佢咧呢啲驟雨區咧就主要由一個東北咧向西南嘅方向移動。咁喺下晝嘅時間咧都曾經為我哋帶嚟一啲雷暴嘅。而雨水較多嘅地方咧就喺咧啊錦田、屯門啦，同埋咧港島東部一帶咧都落咗有成20毫米嘅雨量嘅。打轉過嚟睇下咧，就係大範圍嘅衛星雲圖啦。可以睇到咧，就係我哋沿岸咧今日嘅一啲啊雲雨帶嘅發展嘅。嗱，主要原因咧就係咧係同咧海陸風咧嘅效應有關嘅。個成因咧就係同咧個日間咧個陸地咧個温度咧上升得比海水快啦，咁啊令到下晝開始有啲海風推入去內陸啦，引起一啲咧就風向嘅複合嘅，咁啊而產生呢啲雲雨區嘅。預計咧就係短期嚟講，聽日咧呢個機制咧仍然會為我哋帶嚟啲驟雨嘅。而睇翻咧台灣東部咧有個發展得好快嘅熱帶氣旋啦，咁咧就係巴特啦，佢今日咧就已經係增強成為一股颱風啦。嗱，不過預計咧，我哋相信佢係會向一個偏北方向移動，咁啊大致吹向琉球群島嘅，咁啊所以對香港嚟講嘅天氣咧唔會有直接嘅影響嘅。嚟睇翻我哋本地天氣咧，未來幾日咧就將會咧受呢個喺華中地區一個高壓脊逐漸增強咧就係影響嘅。佢咧就會為我哋咧喺較北嘅地方咧推一啲咧比較清涼啦同埋乾燥嘅空氣咧推落沿岸地區啦。嗱，總結今日咧同埋聽日嘅天氣預測咧就將會係咁樣嘅。嗱，會係大致多雲啦，咁啊亦都有幾陣嘅驟雨，初時會有薄霧同埋有局部地區性嘅狂風。哎呀，能把我们这次的灾情不断向住倒塌的楼房洒水，除了注意自己家里的安全之外，也要您发挥人力己力人机己机，一起来帮助您的邻里来重建家园。由於受到地震的影響，台北市的電力供應亦都是中斷了，咁有600多萬的居民咧係受到影響，係冇電力供應㗎。咁當地部門咧係已經進行緊緊急嘅。到目前為止，您現在所看到的畫面是台北市松山賓館的倒塌現場，而目前統計台北市受傷的有14個人，其中你所看到的畫面就是在八德路四段。466号，也就是巴德路和虎林街口。咁當地電視台報道咧，咁喺松山賓館咧係救出咗14人嘅。而隔壁的台北縣目前受傷，咁佢哋咧係已經係被送往醫院噶啦。新竹縣受傷的有4个人，因此全省死亡的有64个人死亡。而最新的消息就是说今次的地震已经造成64人死亡了，并且有多人受伤被送往医院抢救的。现在我们再来看一看台中的一个状况。那么现在您在画面上看完台北的情况，看一看台中市那里的情况。东山路的部分，东山路往大坑的方向，在这里也有相当严重的一个灾情传出。东山路的一座公寓倒塌的情形，是4层楼的一个公寓，现在只剩下3层。这座公寓原本是有4层高的，现在已经是冧剩得翻3层了，陷入了地底下。那么原本这里这条东山路呢，就是比较属于山坡的产业道路，因此这里的地质一直都很不稳定。
那么因为整个地层剥落的原因呢，您可以看到的就是说，地震咧亦都系令至到东山路咧部分地段咧系出现下陷啦，地下水咧系涌出路面嘅。在东山路这一带可以说是处处可见。咁倒塌嘅樓房咧都壓毀咗一啲車輛，相信咧仍然係有人咧被困喺倒塌嘅樓房下面嘅。咁救援人員咧係仍然咧走入去樓房入邊啦，咁睇下咧仲有冇人被困。呢棟在一夜之間呢，幾乎已經變成了兩層樓或者是三層樓，因此有不少的民眾是非常的難過。现在您在画面上看到的这个现象呢，就是虽然称不上是天崩，但是地裂的现象相当的明显。咁部分街道咧都出现裂痕啦。咁而喺地震发生之后咧，已经系发生过250次余震噶啦。咁当地嘅官员咧，亦都系呼吁民众咧，系唔好留喺楼房入边，系尽量咧喺空旷嘅地方。逃避，因為相信仍然會有更多的余震發生。消防人員也在現場緊急的指揮，看看到底現場裡面還有沒有受困的民眾。那麼在整個搶救的過程當中呢，非常危險的就是余震不斷。那麼根據了解呢，余震到目前為止在台中的部分已經超過了50多次。那麼大大小小的有感或者是無感的地震呢，非常的頻繁。在地震發生之後的餘震已經出現過50多次的了，那令到救援工作是非常之困難和危險。這個汽車車輛呢，就是因為受到了這個房屋倒塌的關係呢，整個都傾斜了，而且整個都被推倒了。那麼在現場我們也看到非常驚險的，就是有不少的民眾呢，趁着这个余震都还在进行的时候呢，一直在进到自己的这个颓圮的屋子里面去抢救一些比较值钱的东西。除了楼房倒塌之外呢，电力呢也都受到今次地震影响而中断的。到现在呢，台北市有600多万的人呢受到电力中断的影响。现在看到的就是整个在台中县的一个灾情。那么东山路原本就是产业道路，那么直通大坑的方向，那么这一带呢，主要就是因为山坡地的关系呢，所以造成了一些那么地质的滑动。当然根据了解，也是因为这近几年来呢，这个部分的居民呢已经在改种了一些比较高经济作物呢，也就是说像槟榔树这一类的东西，因此造成了整个这个水土保持呢变得比较差的一个结果。那么现在您看到画面上就是很多的房子屋舍呢，甚至车子都被压垮了。那么当然非常遗憾的就是说，在整个这个过程当中，我们已经知道有3个人死亡，那么目前还有100多人在里头受困的。那么当然军方已经出动了。根据当地电视台报道，在台中市这里有，因为今次的地震已经造成3个人死亡，仍然是有很多人被困在倒塌的楼房下面的。咁而一啲咧冇倒塌嘅樓房咧，亦都因為地震嘅影響咧，而出現好多裂痕啦。街道上面咧，亦都見到咧係有下陷嘅情況。當然，見到啦，救援人員咧將一啲生患者咧係救離災場咧，係送往醫院嘅。在遇到这样的地震，也直呼他从来没有经历过这么大的地震。亦都系压毁咗唔少泊喺街道嘅汽车。那么顺利逃出外头的这个家属呢，非常担心自己的家人是不是还困在这个屋子当中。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有部分的民众已经慢慢的被救出来了。咁见到咧，有部分伤者咧系由救援人员咧系救出嘅，咁佢哋咧就即将会系送往医院噶啦。由于地震是发生在当地时间凌晨1:45，很多居民仍然在睡梦之中。4层楼、3层楼而已。地震发生的时候，他们都慌忙走避的了，但相信仍有不少人是被困在倒塌的楼房里面。渗流的这个溪水也溢流到路面上来。
那么现在造成这个军方的抢救相当的困难，那么一些的连外道路而当地的政府部门呢是已经成立了紧急应变小组呢是协调救灾工作的了。我们看到一些可以逃离到灾场的家人仍然很担心，担心他们的家人是仍然被困在倒塌的楼房里面的。当然是啥？你注意是啥？是啥？那厝有诶，拢崩掉去啊！有诶，拢崩掉诶啊！那剩剩半二楼尔啦，一楼无去啊！诶，有诶，高低厝规栋拢起起啊，拢起几啊栋去啊！你等于看有遐严重哦！诶，落来嘛是硬走落来啊！有太快无，即摆要去歹去啊！想办法啦！就规大家拢都诶，我有诶山拢走了了啊！大舅啊，去平面出来，干一条路尔。无啊，当时啦吼，探风员啦，迄拢长路啦，结尾就是行这条啊，无法度啊。咁啊，当地民众告诉我，咁头先咧就系有一啲嘅居民咧讲翻地震时候嘅情况啊。现在您看到的一般的路面呢，大概都是三。咁佢表示地震嘅时候咧，情况都好混乱啊，咁啲居民咧都要自己谂办法咧，系逃离现场噶啦。是完全的中断。当地民众甚至告诉记者呢，这个情况简直就是遭刷，也就是说整个山坡全部都在移动。那么可见得当时这个地震的强度呢，非常的强。那么是当地的居民从来都没有遇到过的一个情况。你快没电了。看到这样的画面，相信很多人是非常难过的，不过也希望现在是一大早，大家要打起精神来，一块来重建家园。接下来我们把焦点放到我们刚刚一直没有报道的新竹县市的灾情，目前可以地震发生的时候情况非常混乱的，一个在台北的香港人说他住的酒店住客都自行疏散，另外台北有发电站和楼宇倒塌，南投也都有严重的倒塌意外。台湾传媒形容这次是当地几十年来最严重的地震。李永山报道。一个在台北工作的香港人说，地震发生之后见到酒店墙身出现裂痕，酒店方面没有通知住客疏散，不过住客就自行走落街暂避。出去见到那个走廊那些墙有裂痕，他们没有特意来通知疏散，不过就很多人自己走下来，好像他的发电站陷了下来，咁又八德路嗰边又冧咗楼，就南投嗰度最犀利咯。另外，有外国旅客表示，初时只系感到轻微震动，跟住就出现猛烈地震，酒店房间里面变得一片凌乱。台湾嘅传媒形容呢一次地震系当地几十年嚟最严重噶。大概是1:47的时候地震，1:47。目前在乡下地区啊，在中南部地区，大概是有房屋的倒塌啊，有房屋倒塌。然后这个停电的状况蛮严重的，台北地区大概有80%的地方停电，在松山地区大概有一栋楼叫12层楼，6楼以上垮掉了。新庄那个地方有一排 apartment 大概3-4层楼的 apartment 也发生了 crack 垮掉的状况。现在通讯还算好，只不过是它的那个 signal 很 weak。地震发生的时候是半夜，很多人睡觉，居民穿着睡衣冒雨在街上暂避。由于停电，很多街道漆黑一片，部分人就在街上点蜡烛照明，还有用收音机收听有关地震的最新消息。受到今次地震影响的地区包括台北、嘉义和南投等县。有线电视记者李永山报道。在台中市亦都有很多建筑物倒塌，救援人员正拯救被困在瓦砾下面的伤者。台中市已经成立紧急应变中心协调救灾，并且呼吁居民冷静和留在户外。何俊杰报道。看到非常惊险的就是有不少的民众呢，趁着这个余震在台中很多房屋倒塌，包括一栋11层高的楼宇，相信有多人被困在瓦砾下，部分建筑物外墙出现裂痕，居民都慌忙疏散。不少汽车被跌落嚟嘅瓦砾砸烂，军方已经出动了，跟配地震亦令到马路下陷，有水管爆裂，有大量水涌出地面，令拯救工作更加困难。溢流到路面上来，一啲居民协助搜山被困喺瓦砾下嘅伤者，佢哋嘅亲人都好焦急。中断。
不过亦都有居民唔理劝喻，喺陆续发生余震嘅情况下，翻到屋企执拾财物。台中社已经成立紧急应变小组协调救灾，市政府又呼吁居民冷静同留喺户外。有线电视记者何俊杰报道。咁而家咧，再睇翻咧，华视提供有关地震灾场嘅最新片段。救援时间每一分一秒的过去，代表他的家人生命也一分一秒一点一滴的在流失。咁頭先見到畫面嘅咧，就係喺台灣嘅其中一個谷倉，咁佢咧亦都係其中一個咧係受到今次地震影響嘅一個地方。咁剛剛很多觀眾一直在詢問，在十分鐘之後就要七點零。咁到現時為止咧，當地官方報導咧係已經今次嘅地震係已經造成咧60多人死亡㗎啦。台中市、南投縣、苗栗縣今天都是不上班不上課的。至於國小、國中不上課的縣市，包括了台中縣。彰化县和宜兰县，另外高中以下不必上课的县市有云林。台北县新庄一座大厦咧系全座倒冧嘅。咁呢一座12层高嘅大厦咧，地面平台系截断咗，上面几层咧系成座打横冧咗落嚟，成90度角瞓咗喺地面嘅。咁大批救援人员咧就尝试入去大厦入面救人。初步消息話，大廈住咗48户，咁估計有最少50人受傷，仲有100人被困喺瓦礫裏面。救援人員不斷喺現場呼籲，話因為有煤氣管爆裂，叫人唔好食煙，以免引起爆炸噶。咁而台北縣縣長蘇貞昌咧，亦都親自到災場指揮救災工作。咁據現場消息話咧，座大廈係新起噶，咁樣倒冧嘅情況係非常罕見。台灣副總統連戰話會動員所有救災部門救災。我們會動員國家的這個防災的這個體系，開始。那麼，我們希望能夠全力來積極展開啊，各方面這個救災的工作。咁地震發生之後，連戰同行政院長蕭萬祥立即傳召各個政府部門舉行緊急會議，商討對策。而家我哋再睇翻咧，華視提供嘅有關地震災情嘅最新片段。搬出來了，準備露宿街頭一番。咁有唔少嘅居民咧，係疏散到去街上面噶啦。咁因為咧，相信喺地震發生之後咧，仍然會有多次余震發生。咁啲居民咧都係唔敢留喺呢啲大廈入面嘅。咁而當地地震部門咧，到現時為止已經係錄得250多次嘅余震㗎啦。不過無論如何，這一次的地震呢，這些觀光客是受到了驚嚇，但是並沒有受到一些意外的災害。中都有一啲外國嘅遊客嘅。咁佢哋咧都執拾細軟啦，係走去空曠嘅地方。看看到底這一次的餘震要到什麼時候才會停止？咁旅館的服務人員也向這些觀光客講說，如果方便的話就可以進去休息了。不過這些觀光客是打死都不會再進去了。咁現在鏡頭再轉到國父紀念館。咁而家呢一度咧就係國父紀念館嘅地方，咁啊國父紀念館隔離嘅一個公園嘅，咁見到咧有一啲人亦都走到呢一個空曠地方嗰度暫避。也將自己的愛車開到了國父紀念館旁邊停放，在這裡停放愛車呢，當然是能夠避免一些災害，而不像部分的這個大樓倒塌或者是招牌掉落會砸到自己的車子。咁似乎咧，國父紀念館呢一度咧就並冇係受到今次地震嘅影響啦，損毀都唔係話太大。那麼有不少的民眾是從今天上午的2-3点就已經醒了。咁仍然咧係有人繼續佢哋每一日嘅如常工作啦，仍然咧有人係喺呢一度係晨運嘅。幾點有啲人咧就係因為怕會再有餘震啊，咁所以就走到嚟呢一個空曠嘅地方暫避。3点多，哦，你们还把这小狗带出来，我搞你了。当然有不少的民众是相互的问候，
咁啊，使得这一次在国父纪念馆的清晨，咁大家咧都不断喺度讲述翻啦，今日凌晨所发生嘅呢一次强烈地震嘅情况。咁啊，从七月底台电大停电，一直到现在的大地震，民众可以说是经历了两次的大灾难。看到这样的画面，相信很多人有个感触，躲避灾难的人是松了一口气，不过深陷灾难的人却是余悸犹存。那么我想从今天发生到现在已经将近了5个小时，心里第一个传出灾情的就是您现在画面所看到的松山宾馆。地震地震发生到而家咧，系已经超过5个钟头噶啦。依家画面所见咧，就系一个比较严重啲受地震影响嘅地方。咁呢度就系台北市嘅松山宾馆。12层楼高嘅宾馆咧，系已经倒塌噶啦。在医院呢，还有3位民众在抢救当中。有多人咧系被救离宾馆啦，送往医院，仍然系有3个人咧系要留医。住户他们的最新情况是如何？所有的受伤住户，其实在这边登记的有250多位的居民，而救出来的，我们掌握的出来有30几位。那么目前有3位还在留院观察当中。那么还有很多的民众，昨天是很侥幸。据讲咧，宾馆入面咧住咗200几人嘅，咁其中有30几人咧系受到地震影响而受伤，被送院。咁当中有3个咧需要留院。看中孝医院的情况是如何？那么从松山宾馆，我们再切到中孝医院看看。看看中孝医院的情况。呢度咧就喺台北市嘅中孝医院嘅情况。咁一啲喺松山宾馆被救出嘅灾民咧，就系送往呢间医院抢救噶啦。都只好躺在走廊上，有的人头破血流，有的人是手脚骨折，让值班的医护人员几乎是忙翻了天。咁有部分咧個傷勢唔係話咁嚴重嘅啫。咁據當地報道咧，係有3個人需要留醫，咁有部分傷者都可以自行走入醫院嘅。然后下面哦，情况蛮严重的啦，因为瓦斯也外漏啊，外泄，然后加上火起来。目前送到医院的大多只是轻伤的病患，还有许多人都埋在瓦砾堆中，医护人员已经全员待命，希望能够在最短的时间里抢救最多的病患。而在新庄市倒塌公寓中受伤的民众，则是就近送到附近的新泰医院急救。原本就不太大的急诊室，马上被爆发的病床挤得。虽然有多人被救离在场啦，咁但系相信咧，仍然咧系有好多人咧被困喺倒塌嘅楼房下面嘅。在屋子里，户外随处可见席地而坐，甚至躺在地上睡觉的人。不少外国观光客都是第一次碰到这么大的地震，外籍的游客呢亦都是暂时离开他们所住的宾馆去到一些空旷的地方，因为相信呢是会再有余震不断发生的。到现在为止已经发生过250次余震了。在新竹地区也传出了意外，您现在看到的是在省道台线新竹线大美路段有一处谷仓倒塌，将近5000顷以上的稻谷都倾泻在省道上，在旁边的仓库和住家，总共有7个人被稻谷活埋。有几个救走了？咁地震咧都引致一啲山坡嘅倒塌噶。咁根据当地电视台报道咧，系有7个人咧被埋喺呢一啲倒塌嘅泥堆入边。所有的人踏着满地的稻谷前进，希望能够找到屋子里面被救埋的人。救援人员正忙于拯救一啲被困喺瓦砾堆同埋泥堆入面嘅伤者。救援的速度相当的快，被活埋的7个人分别受到轻重伤，送到医院急救后已经没有生命危险。但是省道新竹县市交界处全部都覆满了稻谷，目前是暂时的单线通车。您可以看到救难人员现在有的人拿着电锯想要锯开所有能阻隔救援工作进行，而在一旁的家属这时候也紧急来询问自己的家人被救出来没有。由于地震的现场相当之混乱，救援人员要出动一些仪器是锯开一些阻碍物来拯救伤者的。有不少家属就在现场是查询他们家人的情况。王颖瑜在那个右身。右身。哎，其他的。咁不断咧，有救伤车咧往返灾场同埋医院。真的。给他出来。
不而家見到咧，就係其中一位被救出嘅傷者講述翻地震時候嘅情況。餘悸猶存，一句話都說不出來。另外，您現在看到的是比較嚴重的，是在新竹市區省道上的國賓飯店新建工程，因為地震的強烈搖晃，在24层楼高的起重機鋼架瞬間之間掉落到對面車道的機車行，也就是這裡。當時就將現場的兩名男女砸得死。亦都係壓毀咗一啲電纜啦，同埋一啲嘅燈柱嘅，咁啊令至到咧當地嘅電力係中斷嘅。希望能夠救出下面的兩個人。咁喺台北市咧，就有600多万人咧係受到電力中斷嘅影響，暫時咧都仲未恢復翻電力。咁當地嘅有關部門咧已經係搶修緊電力嘅，希望可以盡快恢復翻個供應。情況，那麼有關進一步消息，稍後片刻請收看《早安今天》來告訴您。咁呢一次嘅地震咧，係喺台灣凌晨凌晨的1:47發生的，強度是有7.3级，是尼克特仔7.3级的，最少造成60人死亡，100多人受傷，估計是有幾百人被困在瓦礫下面。震央是在台中以南的南投縣，多個城市都有建築物倒冧和損毀，在台北一座12层高的酒店部分倒冧，多人被困在瓦礫下面。總統李登輝說政府會動員所有資源救災，呼籲群眾冷靜。由陳錦霞報導。在台北地震发生后，很多建筑物倒冧和损毁，到处都响起警号，不少居民都走到街上，不过没有出现恐慌混乱情况。在松山火车站附近，楼高12层的松山宾馆最高的几层倒冧，底部的几层下陷，大批救援人员赶到现场，在瓦砾拯救伤者。有不少人在冧了的建筑物上层挥动布条求救。别动，别动，没事没事。救援人员不断将伤者送去医院。哪里哪里。台北大部分地区停电，电视广播亦中断。地震在当地时间凌晨1:45发生，震央在台北西南偏南145公里的南投县，距离旅游胜地日月潭以西12公里，强度是尼克特制7.3级。当地电视台形容在台北感到的震动是30年来最强烈的，大地震之后还发生了最少6次余震。地震发生后，大批伤者送到医院，部分伤者骨折，一些伤者头部撞伤或者被碎片整伤。伤者中有很多是细路和老人家，由于伤者太多，病房都不够用，一些伤势较轻的人要在医院大堂和走廊接受治疗。美国气象部门向台湾、日本、菲律宾、关岛和西太平洋部分岛屿发出海啸警告。有线电视记者陈锦霞报道。台灣氣象局局長表示，這次地震是台灣近100年來最嚴重的，由於震央距離地面只有1公里左右，所以破壞力特別大。那這個地震呢，規模7.3，可以說是我們那個這100年來所觀測到那個在陸地上最大的一次這個地震。那因為它規模非常大，而且也蠻淺的，只有那個深度只有1公里。所以，造成了很大的这个灾害。地震发生之后，情况混乱。一个在台北的香港人话，他住的酒店住客都自行疏散。另外，台北有发电站和楼宇倒冧，南投亦都有严重倒冧意外。台湾传媒形容这次是当地几十年来最严重的地震。李永山报道。一个在台北工作的香港人话，地震发生之后，见到酒店墙身出现裂痕。酒店方面冇通知住客疏散，不過啲住客就自行走落街暫避。出咗去見到那個走廊嗰啲牆有裂痕，佢哋冇特登嚟通知疏散，不過就
即係好多人自己走落嚟，即係好似佢個發電站冚咗落嚟，咁有八德路嗰邊又冧咗樓，就南投嗰度最犀利咯。另外，有外國旅客表示，初時只係感到輕微震動，跟住就出現猛烈地震，酒店房間裡面變得一片凌亂。台灣的傳媒形容這次地震是當地幾十年來最嚴重的。大概是1:47的時候地震，1:47。目前在鄉下地區啊，在中南部地區大概是有房屋的倒塌啊，有房屋倒塌，然後這個停電的狀況蠻嚴重的。台北地區啊，台北地區大概有80%的地方停電。在松山地區，松山地區大概有一棟樓叫12层楼，6楼以上垮掉了。新庄那个地方有一排 apartment， 大概30层楼的 apartment 也发生了 垮掉的状况。现在通讯的状况还算好，只不过是它的那个 signal 很 weak。地震发生的时候是半夜，好多人睡紧觉，居民着住睡衣，冒雨在街上暂避。由于停电，好多街道漆黑一片，部分人就在街上点蜡烛照明，同埋用收音机收听有关地震的最新消息。受到今次地震影响的地区包括台北、嘉义和南投等县。有线电视记者李永山报道。台北县新庄一座大厦全座倒塌，这座12层高的大厦地面平台折断，上面几层整座打横冧了下来，呈90度角瞓在地面。大批救援人员正尝试入去大厦内救人。初步消息話，大廈住了48户，估計最少50人受傷，仲有100人被困在瓦礫裡面。救援人員不斷在現場呼籲，話有煤氣管爆裂，叫人不要吸煙。台北縣縣長蘇貞昌亦都親自到場指揮救災工作。據現場消息話，座大廈是新起的，這樣倒塌的情況是非常罕見。在台中市，很多建築物都倒塌，救援人員正拯救被困在瓦礫下的傷者。台中市已經成立緊急應變中心協調救災，並且呼籲居民冷靜和留在戶外。由何俊傑報導。非常驚險的就是有不少的民眾呢，趁著這個餘震，在台中很多房屋倒塌，包括一棟11层高的樓宇，相信有多人被困在瓦礫下，部分建築物外牆出現裂痕，居民都慌忙疏散。不少汽车被跌落嚟嘅瓦砾砸烂，军方已经出动了，跟配合。地震亦令到马路下陷，有水管爆裂，有大量水涌出地面，令拯救工作更加困难。溢流到路面上，一啲居民协助搜山被困喺瓦砾下嘅伤者，佢哋嘅亲人都好焦急。不過亦都有居民唔理勸喻，喺陸續發生餘震嘅情況下，翻到屋企執拾財物。台中社已經成立緊急應變小組協調救災，市政府又呼籲居民冷靜同留喺戶外。有線電視記者何俊傑報導。台灣嘅副總統連戰話會動員所有救災部門救災。我們會動員國家的這個防災的這個體系，開始。那么，我们希望能够全力来积极展开啊，各方面这个救灾的工作。咁我哋再睇翻咧，由华视提供嘅最新台湾地震嘅灾情片段啦。还有消防人员非常辛苦的。咁呢一度咧就系其中一个重灾区啦，系台北市嘅松山宾馆嘅倒塌现场。由於地震是引致到賓館倒塌，同時亦引起了一些火災，救援人員和消防員就仍然向著一個倒塌的樓房射水，但是火勢仍然未被撲熄。其實到現在消防員已經向這裡射水已經超過了5小時了，但仍然火勢未被撲熄。呢座松山賓館咧係12层高嘅，咁但係而家見到啦，喺底下嘅幾層已經冧曬嘅啦。咁仍然不斷係有濃煙係由倒塌嘅樓房嗰度冒出。咁救援人員咧亦都係繼續啦，係進行緊一啲救援工作啦，睇下仲有冇生還者咧係被困喺瓦礫入面嘅。
个角度来看，可以发现倾斜的相当相当的厉害，现场看起来是非常的可怕，有一些铁窗都已经扭曲变形了。咁啊，見到咧喺倒塌嘅樓房入面咧，見到零零星星咧都有唔少嘅火頭噶。台北市嘅災情實在是相當的多啊，不過據了解，火警咧係令至到救援工作咧係困難好多啦。咁不過咧，救援人員咧亦都係冒險咧走咗入去入邊啦，睇下有冇生還者，仍然係被困喺瓦礫入邊。接着呢，我們再來看看，在松山宾馆的一个现场的情况，其實除了松山賓館這裡，台中和台南也都是有很多的樓房是倒塌的，街道有下陷，地下水是湧出，而部分的地方的電力也都是受到影響而中斷，但是台北市就已經是有600多萬人是受到電力中斷的影響的，現在仍然是有關部門是搶修電力，到現時為止死亡人數是已經超過60人的了，是有700多人是被困在瓦礫裡面的。這個中山國寶住宅大樓有三棟，每棟都有12層樓高，而地震發生之後，中山國寶的七樓變成一樓，也就是說整個中山國寶大樓都發生嚴重的塌陷，到目前為止已經知道有2人死亡。咁呢度咧係其中一個樓房倒塌嘅現場啊！咁呢一座大廈咧係見到咧有多層樓咧已經冧咗噶啦，咁有傷者咧係等候救援嘅。咁而據電視台嘅報導咧，係已經係證實咧喺呢座樓房入邊咧係有兩個人咧係死亡嘅。仍然是有一些傷者是在樓房裏面等候救援人員將他們救離災場。這名女子原本是住在八樓，不過因為這個整個大樓塌陷的原因呢，她現在只有三層樓的高度，那麼救難人員呢是盡量用緊急逃生索連接她的陽台，希望她能夠逃下來。見到畫面所見，等候救援的一名女子其實她原本是在八樓那一層的，但是現在因為下面的幾層已經冧曬了，她其實就好像是在三樓那裡，其實她是在第八層那裡的。逃离他们的住户，因为他们非常担心，因为大楼塌陷呢可能会影响他们隔壁的住家。我们可以看到目前在这栋这位女子附近的几个邻居，现在救援人员都是想紧办法啦，睇下点样可以将一名女子系救离灾场。咁由於地震發生之後咧，五個鐘頭內已經係發生過200多次嘅餘震啦。咁救援人員都好擔心咧，會再有餘震嘅發生，咁亦都希望可以盡快咧將呢名女子救離災場嘅。逃生所，而在下面的這個消防人員呢，也一直鼓勵他，叫他能夠放心大膽的從上面滑下來。現在呢，他的一只腳已經可以跨出陽台外圍了。但是他还是十分小心的，一步一步的从阳台爬下来。咁见到啦，呢一名女子咧就喺阳台嗰度咧，好，好惊险咁样咧，就捉紧咗呢一个嘅救生索啊。放开，他现在终于是滑下来了，慢慢的逃离了。咁慢慢咧就由呢个救生索咧，系由八楼嘅阳台咧系滑落地面。落成才不久，是斗六镇镇上相当新颖的三座现代化的住宅大楼。咁亦都见到啦，有一啲嘅伤者啦，亦都系不断咧系被救离灾场，系送往医院嘅。咁不过呢一名伤者咧，喺画面所见呢名伤者咧，似乎嗰个受伤嘅程度唔系话咁严重，仍然系清醒嘅。咁好啦，咁呢一名女子咧，而家系平安咧，系到达咗地面噶啦。住户目前是生死未卜。咁不斷見到咧，係有傷者
係由呢一座倒冧嘅大廈咧，係被救離災場嘅。現在地底下還有六層樓的。咁到現時為止咧，係已經有兩個人咧係喺呢一度。是因为这次的地震而死亡呢？动员了将近1000名的警校、义消和军方人员到现场来抢救。不过呢，救难人员也只能将地面上的这些住宿的纷纷的救出来。我们可以看到，现在有一名军警人员呢，抱出了一名女子，她终于是逃出了这个灾区了。在地震之后呢，接着是传出了火灾，在云。德六镇上呢也发生了好几起的火灾意外，救火车匆匆忙忙地赶过来了。而在这个是在德六镇上呢，地震后除了楼房倒冧之外，部分楼宇都出现有火警的，所以消防员都要出动去扑熄这些火，强力的喷水柱，希望能够将火势扑灭。除了德六镇的灾情之外，在虎坑乡的草岭大饭店目前确定有一个人死亡，而神农大饭店也造成倾斜后倒塌，目前知道的有3个人死亡，2个人受伤。在云林县的灾情呢，可以说是相当的惨重。好的，我们刚刚看到的是在云林斗六一个国宝。咁到现时为止咧，当地官方报道，因为受到今次地震影响咧，已经造成最少60人死亡，仍然系有几百人咧相信被困喺瓦砾入面嘅。另外，我们还有一个有关于云林县的最新消息，就是高中以下不上课，不过呢，您还是得正常上班。接着再来看看桃园地区，八德市传出了一人死亡，目前死者的姓名还不清楚，他是被自家的水塔给压死的。此外，还有3户传出瓦斯漏气，瓦斯公司已经展开了抢救的工作。其实今次地震所受到影响的范围都非常之广泛的，包括有嘉义啊、南投啦，同埋桃园咧，亦都受到地震影响。而喺画面所见嘅咧，就系桃园嘅灾情。桃园八德呢一度咧，暂时咧系发现咧有一个人系因为被倒塌嘅水塔压死嘅。竟然是属于屋顶上的水塔。而死者也就是屋主，正是被这个水塔给压死的。水塔，屋顶上的水塔吗？水塔是在屋顶上，然后这边的墙壁就是整套都掉下来，整个都压到。是。当然，压到主要是问题一下拉不起来，等到人比较多来拉，已经断气了。另外，桃园地区也传出了因为地震而造成的瓦斯漏气事件。另外，當地電視台都話咧，桃園咧因為地震受地震嘅影響啦，亦都係引起一啲嘅氣體嘅洩漏嘅。咁當地官員咧已經呼籲居民咧就係唔好吸煙啦，以免係引起爆炸。咁而一啲咧冇倒塌嘅樓房咧，亦都係出現喺牆身嗰度咧穿一啲裂痕。對，我們能關的開關，我們就關掉，這樣子。桃园地区也有不少的大厦的墙壁，尤其是这些壁砖。咁好多居民咧都陆陆续续咧系走离大厦噶啦，去到空旷嘅地方暂避嘅，以防咧系受到余震嘅影响。脸上都有一些惊恐，看来这一夜真的是特别的长。这一夜的确是特别长，而在嘉义例行市场附近呢，也是非常灾情惨重。例行市场在今天凌晨受到地震的影响。房舍倒塌，已经知道有2个人死亡，4个人受伤，还有一名孩童受困，正在抢救当中。我们来看看嘉义的情况。新的例行市场倒塌的一个状况，目前所有的消防人员。咁一度见到咧，就系嘉义有冇生还者噶？三楼已经变成2楼，2楼也已经变成了1楼，而1楼也变成了地下室。那么有车子都被房子压倒了。今天凌晨对台湾地区所有的民众来说，真的是睡得相当的不安稳，大小余震不断。大家都会很好奇，例行市场照道理夜晚应该是没有人呢、不过实际上它的市场是位在1楼，而2、3楼都有住户，因此房屋倒塌的时候呢，约当有11户人家还深陷在其中。那么消防队员积极的救援之后呢，已经救出了14人。咁據當地電視台講咧，呢一座市場入邊咧係有10多户人喺入面嘅，喺地震發生嘅時候，咁已經咧係救出咗14人噶啦。咁相信仍然係有人被困喺樓房入邊噶。
边这边啊，不要这边了，荡出来，这边别荡出来。好，这边别荡出来，我要让它掉了呀，就往救援去。除了嘉义。现在画面上您陆续看到的还是消防由于救援人员担心会不断有余震发生，所以他们都希望可以尽快将所有生还者救离灾场。但是由于地震的关系，一楼变成地下室，二楼变成了一楼，许多的民众呢都夹在窗户当中。我们还是可以看到这些断垣残壁的情况，因为一楼都变成了地下室。我们看到现场可以说是一片颓垣败瓦的，这座多层高的楼房最底的一层已经倒晒了。而面对这有史以来最严重的大地震，现在援人员就在帮一些逃离到现场的生还者登记，并且有些人在查询他们家人的情况。今次的地震是在台湾凌晨的1:47发生的，当时很多人都还在睡觉，目前按照那个声音逃避的时候都是相当之狼狈的。咁呢一次嘅地震咧，係達到尼克特制7.3级，所感受到嘅震動啦，根據當地電視台形容啦，係台灣30多年嚟最嚴重嘅一次。咁而當地地震部門嘅官員透露咧，由於地震嘅震央係距離地面只有1公里啊，咁所以咧個破壞力咧係非常之大嘅。咁亦都引致咧多座嘅樓房倒冧啦，咁當中比較嚴重嘅咧就係位於台北市嘅松山賓館，咁呢座12层高嘅松山賓館咧係成座冧曬嘅啦，咁只係剩翻最高嘅幾層咧係冇受到影響，咁但係咧就仍然有多人咧係被困喺賓館入邊嘅。另外地震亦都影響到台中台南的一些樓房是有下塌的現象，街道亦都下陷，電力受到影響。現在畫面所見到的就是嘉義的受到今次地震影響的情況。而總統李登輝咧，係已經係同各人受困在電梯當中。在嘉義縣方面的災情是，瑞水公路有多處塌方，而阿里山公路70公里處呢，也有落石塌方的現象。有啲被困離災場嘅傷者咧，就即時係接受救護員嘅搶救。咁稍後咧就會馬上被送往醫院㗎啦。例行救市場倒塌搶救的狀況，稍待一會兒，我們有更多災情要告訴你。另外由於地震的關係，台灣股市和匯市今天是停開的。而在北京的氣象部門亦都錄到台灣今次的地震強度是尼克特制7.5级，廈門和溫州市都感受到震動。而台灣是在凌晨發生今次的地震的，強度是7.3级，最少造成60人死亡，100多人受傷，估計有幾百人被困在瓦礫下面。震央是在台中以南的南投縣，多個城市都有建築物倒冧和損毀。在台北，一座12层高的酒店部分倒冧，多人被困在瓦礫下面。總統李登輝說，政府會動員所有資源救災，呼籲群眾冷靜。由陳錦霞報導。在台北地震发生后，很多建筑物倒冧和损毁，到处都响起警号，不少居民都走到街上，不过没有出现恐慌混乱情况。在松山火车站附近，楼高12层的松山宾馆最高的几层倒冧，底部的几层下陷，大批救援人员赶到现场，在瓦砾拯救伤者。上去，上去，上去，上去。
有不少人在倒了的建筑物上层挥动布条求救。不要动，不要动，没事没事。救援人员不断将伤者送去医院。哪里哪里，台北大部分地区停电，电视广播亦中断。地震在当地时间凌晨1:45发生，震央在台北西南偏南145公里的南投县，距离旅游胜地日月潭以西12公里，强度是尼克特制7.3级。当地电视台形容在台北感到的震动是30年来最强烈的。大地震之后仲发生了最少6次余震。地震发生后，大批伤者送到医院，部分伤者骨折，一些伤者头部撞伤或者被碎片整伤。伤者中有很多是细路和老人家，由于伤者太多，病房都不够用，一些伤势较轻的人要在医院大堂和走廊接受治疗。美国气象部门向台湾、日本、菲律宾、关岛和西太平洋部分岛屿发出海啸警告。有线电视记者陈锦豪报道。台湾气象局局长表示，这次地震是台湾近百年来最严重的，由于震央距离地面只有1公里左右，所以破坏力特别大。那这个地震规模7.3，可以说是我们那个这100年来所观测到那个在陆地上最大的一次这个地震。那因为它规模非常大，而且也蛮浅的，只有那个深度只有1公里，所以造成了很大的这个灾害。地震发生后情况混乱，一个在台北的香港人说，他住的酒店住客都自行疏散。另外台北有发电站和楼宇倒塌，南投亦都有严重倒塌意外。台湾传媒形容这次是当地几十年来最严重的地震。李永山报道。一个在台北工作的香港人说，地震发生之后见到酒店墙身出现裂痕。酒店方面冇通知住客疏散，不过啲住客就自行走落街暂避。出咗去见到那个走廊嗰啲墙有裂痕，佢哋冇特登嚟通知疏散，不过就即系好多人自己走落嚟，因为好似佢个发电站冚咗落嚟，咁有八德路嗰边又冧咗楼，就南投嗰度最犀利咯。另外有外国旅客表示，初时只是感到轻微震动，跟住就出现猛烈地震，酒店房间里面变得一片凌乱。台湾的传媒形容这次地震是当地几十年来最严重的。大概是1:47的时候地震，1:47。目前在乡下地区啊，在中南部地区大概是有房屋的倒塌啊，有房屋倒塌，然后这个停电的状况蛮严重的。台北地区啊，台北地区大概有80%的地方停电，在松山地区，松山地区大概有一栋楼叫12层楼，6楼以上垮掉了。新庄那个地方有一排 apartment， 大概30层楼的 apartment 也发生了 crack 垮掉的状况。现在通讯的状况还算好，通讯还算好，只不过是它的那个 signal 很 weak。地震发生的时候是半夜，好多人瞓紧觉。居民穿着睡衣冒雨在街上暂避，由于停电很多街道漆黑一片，部分人就在街上点蜡烛照明，还有用收音机收听有关地震的最新消息。受到今次地震影响的地区包括台北、嘉义和南投等县。有线电视记者李永山报道。台北县的新庄一座大厦全座倒塌，这座12层高的大厦地面的平台切断，上面几层成座打横冧咗落嚟，呈90度角瞓咗喺地面。大批救援人员正尝试入大厦内救人。初步消息话，大厦住咗48户，估计最少50人受伤，仲有100人被埋喺瓦砾下面。救援人员不断喺现场呼吁，话有煤气管爆裂，叫人唔好食烟。台北县县长苏贞昌亦都亲自到灾场指挥救灾工作。现场嘅消息话，座大厦系新起噶。咁樣倒塌嘅情況好罕見。地震發生之後嘅情況咧，喺台中市好多建築物倒塌嘅，救援人員正拯救困喺瓦礫下面嘅傷者。當地已經發生過超過50次餘震。
台中市已經成立緊急的應變中心協調救災，並且呼籲居民冷靜和留在戶外。何俊傑報導。各位，我們看看其他的新聞先。台灣的副總統連戰說會動員所有救災的部門救災的。我們會動員國家的這個防災的這個體系開始，那麼我們希望能夠全力來積極展開各方面這個救災的工作。在地震發生之後，連戰和行政院長蕭萬祥就立即傳召各個政府部門舉行緊急會議，商討對策。台灣的氣象局局長表示，這次地震是台灣近百年來最嚴重的，由於震央距離地面只有一公里左右，所以破壞力特別大。那这个地震呢，规模 7.3， 可以说是我们那个这一百年来所观测到那个在陆地上最大的一次这个地震。那因为它规模非常大，而且也蛮浅的，只有那个深度只有一公里，所以造成了很大的这个灾害。一个在台北工作的香港人说，地震发生之后呢，见到酒店的墙身出现裂痕，酒店的住客要自行疏散。震得厲唔厲害啊？好厲害！即係個情況係點啊？可唔可以具體講一講？我間房又冇乜嘢具體咯，就出咗去見到即係嗰個走廊嗰啲牆有裂痕咯。咁當時啲係咪酒店啲人要出曬去街外面？唔係要，係佢哋冇特登嚟通知疏散。嗯。不過就即係好多人自己走落嚟。而家係咪全台北都停曬電？應該係，廣播係咯。即係好似佢個發電站冚咗落嚟，咁有八德路嗰邊又冧咗樓，就南投嗰度最犀利咯。講嚟而家再睇下由華視提供嘅最新片段啦。它掉下來，我沒有看到，就要捡起來啊！我們祖先啊！我哋而家睇下咧，就系喺台北县嘅新庄公寓倒冧情况啦。咁有个目击者系灾民啦，系接受访问嘅。我没有看到，我都连都晕晕咯，不知道。救难人员想尽办法要进入屋内，他们现在爬上了二楼，希望能够从这个小窗子进入，不过似乎还是不得其门而入。咁我哋睇到啦，系。大批救援人員就爬到去一啲倒冧咗嘅新莊、倒冧咗公寓嘅一啲窗口度，去準備拯救一啲傷者嘅。像這樣的一個情況，可見90度垂直倒下，它的威力有多大？新莊呢一座大廈咧，係全座成90度角倒冧嘅。床又一床的醫護用品，則是陸續的推到現場。救护车紧急的开出，再看到救护车开出来，现场的人则是感到欣慰，因为至少这代表又有人被找到了。咁救护车咧系穿梭咁样喺灾场度来往啦。咁入救护车出嚟嘅时候咧，就证明系有人又被救咗出嚟啦。暂时被安置在附近的小学内，大家七嘴八舌谈论着刚才发生的恐怖经过。而新莊大廈的居民呢，就被安排到附近一座小學那裡暫避的。很多人都是說回剛才地震發生時的情況。除了還在為剛才的事情感到可怕之外，對於未來天亮之後要何去何從也是相當的茫然。咁災民呢，亦都係唔知道小女孩吃着跟住係會何去何從的，臉上依稀還看得到當時驚嚇時所留下的淚痕。不知道，因为摇得很厉害，很害怕，整个都没有电了。对，因为我现在也不知道，因为我带小孩逃出来了。咁张文就讲翻咧，当时地震嘅时候发生嘅情况都唔系好清楚噶，只系知道咧系好惊啦，同埋系停咗电嘅。我希望赶快天亮，赶快回家。
佢就話希望快啲能夠天光。我住到三樓啊，三樓。對，今天幾點？那今天？那我也不知道，因為在睡覺嘛，然後一下子就倒了啊，結果昏天暗地，什麼都沒有看到啊。呢個居民就話佢當時瞓緊覺啦，咁就咁成座大廈倒冧嘅時候，佢都唔知發生咩事嘅。對，可以出去，我再用力把找東西把那個弄掉，我們才出來。後來他們，我們另外三個是那個救難協會幫我們救出來，就是這樣。現在有什麼需要？佢話要撬開啲門窗啦，先至可以爬到出嚟嘅。模糊啊，什麼都不知道，都什麼東西都沒有帶，衣服也穿這樣子。佢話佢咧係乜嘢嘢都攞唔到出嚟嘅。對啊。有什麼需要講？需要政府？現在縣政府那邊有需要補助？政府有辦法嗎？為什麼都說才要補助呢？這個房子聽說你們是不是？這個房子是不是之前也有一些問題？是不是？對啊。情況怎麼樣？多久？啊！咁佢話咧，依個房間，依個公寓咧，之前都有啲問題嘅。都有看到那個鋼筋有沒有？每個房子裡面啊，都有看到鋼筋啊，都跑出來，那鋼筋都有的都彎掉，都有看到。依個居民就話咧，咁喺房屋裏邊咧，見到所有嘅鋼筋咧都露咗出嚟嘅啦。地震之後，啊，就是這樣子啊。多久了？多久了？这房子多久是？差不多两年前就败诉了。一开始就这样了。一开始就告，一开始就是有这种情况发生嘛。很多户每户都那房子里面都是那个钢筋哦，整个都可以看到啊，真的很恶质，很恶劣啦。佢话呢座大厦也入火咗两年啦，之前亦都系有啲问题噶啦，系啲钢筋外露嘅情况。看到一摇的时候就砰一声的啊，什么也不知道啊。大人们觉得伤心，觉得迷惘。頭先個張文就話咧，當時就咩都唔清楚，就係感覺到搖動啦。剛才的那場浩劫或許只是個噩夢，只是天亮之後，他們又該何去何從？這是新莊民安街倒塌公寓的現狀，災民希望天亮，不過天亮之後，到目前為止還是有50多人受傷，100多個人還受困在災區。咁暫時咧喺新昌一大廈裏邊咧，仍然係有50幾人受傷啦，大約係100人咧，仲要係被困喺瓦礫下面嘅。最新的消息。咁而喺台中市咧，好多建築物咧都係倒冧嘅，救援人員咧係正拯救困喺瓦礫下面嘅傷者。當地已經係發生過超過50次嘅餘震，台中市已經成立緊急嘅應變中心協調救災，並且係呼籲居民冷靜同埋留喺户外。何俊傑報導。那非常驚險的，就是有不少的民眾呢，趁着這個餘震，喺台中好多房屋倒冧，包括一棟11層高嘅樓宇，相信有多人被困喺瓦礫下。部分建築物外牆出現裂痕，居民都慌忙疏散。唔少汽車被跌落嚟嘅瓦礫砸爛。當然，軍方已經出動了，跟配合。地震亦令到馬路下陷，有水管爆裂，有大量水湧出地面，令拯救工作更加困難。溢流到路面上，一啲居民協助搜山，被困喺瓦礫下嘅傷者，佢哋嘅親人都好焦急。不過亦都有居民唔理勸喻，喺陸續發生餘震嘅情況下，翻到屋企執拾財物。台中社已經成立緊急應變小組協調救災，市政府又呼籲居民冷靜同留喺户外。有線電視記者何俊傑報導。而美國總統克林頓就發表聲明，對台灣發生大地震導致嚴重的人命傷亡表示感到哀傷，並且慰問地震的災民。他說美國願意提供援助，目前正與台灣當局磋商。各位，我們現在先看看財經消息，稍後會再報導台灣地震的最新消息。受到7級大地震的影響，台灣的股市和匯市都是停市一日，而美元匯價早上在東京對日元是稍為喘定的，在106.3左右徘徊，歐元對美元就在1.037附近上落。另外，美元昨晚在紐約對日元先升後跌，早段曾經升上108的水平，但是市場盛傳美國不會和日本聯手干預日元的升勢，而日本中央銀行亦都未必會減息。美元再度下跌，美元收市是跌到去106.25日元，歐元對美元亦都下跌的，收市報1.0354美元。跟住係美元嘅最新匯價，歐元賣出1.0382，日元106.4，英磅1.6219，加元1.478，澳元0.6416。美電匯價買入7.7658，賣出7.7663。港元